后来看，伫8日半暝时阵，桃园爆发警察甲歹徒的枪战，嫌犯先向桃园分局警方派出所开枪，了后就随逃走。警方要去甲抓的时阵，爆发枪战，一个警察倒边的警架头着枪，要是勇敢甲伊反制，落尾手总算有甲这个嫌犯抓起来。也拿桃园检方申请羁押禁见，桃园地方法院昨昏开庭审理了后，认定有逃亡甲串证的疑虑，裁定羁押禁见。 22岁员警蔡顺武冲到头前的车边啊，现场的嫌犯对车内开枪，警察警角头调情了，倒去涂骹，支援警力赶来，赶紧去解看。胜出的员警带上英勇反击，向嫌犯的轿车车尾连续开12枪，掩过嫌犯又按随油门逃走，枪击的声音真大声，附近的民众拢惊到。我是住旁边，然后听到有像开枪一样，砰砰砰，差不多有10分左右吧，很多警车在这边冲来冲去，冲来冲去，有吓一跳吗？有。一个姓杨的嫌犯是先伫咧网络顶表达对警方的不满，2、3半暝走到桃园分局警方派出所开枪了逃走。警方正认为报发生枪战，要伫咧富国路永安路口甲伊抓到。警方调查，一个姓杨的嫌犯普通时伫咧放管理，身躯顶拢有炸枪。 去年才因为持有大批空气枪被法办，对警方真不满。同仁在第一时间拦截围捕，在30分钟之内制服逮捕到案。他作案的动机，还有相关枪械的来源，我们会全面侦办，深入的追查。警方伫咧嫌犯的身躯顶甲车顶敲出3支枪甲真侪粒枪子。受伤的22岁警察蔡顺武是来自警察世家。 做警察1年半，经过进入送机治疗无生命危险。同市长张善政也到病院探望受伤的警察，重申公权力不容挑战，全力支持警方严正执法。但是还好，刚刚请教医师，心脏有断续，以外没有伤到神经。问有开了12枪，有没有？ 那个他那一部车有没有中弹？他车上也都很多弹，很多弹。警政署长黄明昭也赶到警局为免员警的辛苦，桃园地院开羁押庭审理了，认为杨嫌有逃亡加串证之余，裁定羁押禁见。记者综合报道。